大家平安。那今天呢，要跟大家来分享的这个音效，它叫做 brass，那它就是属于铜管乐器。那铜管乐器跟木管乐器的话，它们的一些差别比较详细的话，大家可以去看一些就是网络上很多影片，大家都可以从上面再找。那今天主要讲的是铜管乐器。铜管乐器呢，平常来说它的用途，因为它的声音听起来是这样。它是那种很亮的音色，然后也很像是那种可能古代有没有我们大家那个国王打胜仗了，将军打胜仗了，然后回到城里，然后大家就去很快乐的去迎接他，这样大概是像这样的感觉啦。所以呢，它的用途我们比较少把它用在做衬底的的部分，比较多呢都是做点缀或是做旋律线，比如说新神机的神。比如说像这样子是做前奏间奏的旋律线，又或者是呢做一些点缀音。好，那在弹奏的内容的话呢，比如说第一个我们可以用三连音来弹。那我用新酒这一首歌 pre-chorus 进 chorus 来做一个示范。这段锁链它完全都断开，我还不再没他生命，就叫光带下心先恩高。好，所以大家应该刚刚有听到那一段。OK， 这是三连音的部分。那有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用附点音。那附点音的的例子呢，我们就用上帝能够，比如说。好，那这个是像附点音的部分。那还有一种弹奏的方式是切分音。切分音的话，我们用 You Are Good 主你真好这一首歌来做示范。比如说它的前奏跟主歌，它的弹法都是这样。好 ，OK。最后一种弹奏的方式呢，就是用长音，比如说 pre-chorus 到 chorus 一样是用 You Are Good 祝你真好这一首歌，它的 pre-chorus 这一段呢，它就会是。好，它前面的这几个，其实前面三个小节它都是做长音。那鼓励大家呢，你们在练习的时候就可以这样子，就是反正这几个就是一个小诀窍啦。那大家真的在做插音的时候呢，大家可以穿插不同的节奏，让你弹奏的整个内容可以是更丰富、更多变的。不要整首歌所有的插音你都是一样用三连音，或是都一样是用附点音，那这样听起来台下的人就会觉得，稍微比较没这么就是有趣，他可能就会猜到你等一下要弹什么这样子。好 ，OK， 这个是在关于弹奏的内容的部分。那最后呢，就来到我们的一些弹奏的小技巧啦。弹奏小技巧的话，我觉得第一个就是鼓励大家要多听啦，因为多听才能够去把它的旋律线抓出来。因为其实它的音色是很亮、很明显的，所以其实比如说《行神机的神》，你听10遍，你总会抓到说它应该要弹的旋律线，它插音的旋律线大概是插在哪一个位置，然后它弹了什么内容。那再来是关于力道的部分，比如说像刚刚讲到 You Are Good 这一首，那它在力道上面，它第一个音是比较强的，第二个音是比较弱的。OK， 所以这个是力道的部分要去掌握一下，或者是像比如说上帝能够，它也是有强弱的分别。
OK，好，那再来一个第三个技巧呢，就是一样要小心，不要去跟别人撞到。比如说所有的空拍你都想要去补一些插音，可是问题是疫情也要补插音啊，电吉他也要补插音啊，大家都要补插音。那如果你也补的话，那整个听起来就是会这不是丰富了齁，这是杂乱。好 OK， 所以这个比较会是你现场跟其他同工在配搭的时候要去留意的地方。第四个呢，就是鼓励大家在练习的时候，就你们自己在家练习的时候，尽量多多的去尝试。那如果可以的话，最好就是用这样子的这个音效来尝试，就是用铜管乐器的音效，因为这样子你才会比较就是更逼真啦。OK，而且在我们练习的时候，其实你才知道说，哎，你要怎么样去抓到这首歌的感觉。好的，接下来就是我要讲的最后一个，就是这首歌的 flow， 我们要去抓到它的 flow。有的时候有些同工会跟我说，哎，就是插音不知道插什么，然后也抓不太到它这个弹奏的感觉。原因就是这些的歌曲不是我们很习惯的正拍，它是在一些附点拍或者是反拍或者是就是切分音这样子的一些节奏模式，我们平常比较不是那么习惯。那这个时候呢，鼓励大家你可以试着用你自己身体的律动去帮助你，比如说你就是知道三四哒哒哒哒之类的，就是你可以用身体去帮助你感受这一首歌的整个 flow 它的流动，然后帮助你更容易的去抓到你要怎么样弹奏这样子的歌曲。好，大概是这样。然后最后很快速的讲一下音效的部分，比如说刚刚有一些的歌曲，比如说 You Are Good 啊，它在我们回到主歌的时候，他刚 bridge 完，然后要回主歌，其实它是有一段是小收的感觉，所以在收的这个时候，我其实就会加一个 pad 这样子的音效。那甚至 pad 之外，我可能再加一个简单的弦乐，让它的声音听起来是厚一点的。在两段主歌重复的时候，我可以有一点点音色上面的一个变化。那我现在让大家看一下，我做的这个音效是什么。好，首先我先讲我选的这个音效是 F 点，就是应该是一个 horn，然后加一个 trombone 加 TRB，反正就是小喇叭啦之类的音效。那它这个音效呢，它其实原本它是只有一轨的，它就是只有第一轨，那声音是这样子的，它是很亮的。那这个音效它有一个小特性，就是当你弹到这个拉的时候，它往下就会比较有一点闷住的感觉，所以我大概要比较亮、比较突出的音效，我都会是从这个拉往上。好，那再接下来我加了哪两个音效呢？我其实加了一个 pad， 那 warm pad 的声音就是这样，这是我一个非常常用的音效，也是慢歌的时候我大概都会用这个音效，给大家看一下名字，它叫做 Analog。好，那弦乐的部分我刚刚就简单的加啦，没有很研究很久，我就先加了一个 Sentimental， 它也是快歌的时候我比较常用的一个弦乐啊，给大家听一下。好，那一样，如果你真的觉得这声音太黏了，那你可以从左边从这里去调整它的这个 reverb 再小一点，或者 release 小一点，大概是这样。接下来要讲的是木管乐器。那木管乐器其实我自己在教会在敬拜的诗歌里面，我自己觉得是稍微比较少遇到的，只有比较多会出现在神同在啊，还有像活水江河啊，大概像这两首歌比较是我遇到过木管乐器的歌。那所以今天在示范的时候就会用这两首歌的前奏来做示范。那它的用途呢，因为它的声音听起来是比较亮的，它的声音听起来会是像这样。那我先用长笛的音效做个示范。好，长笛的声音的话，它会是比较浑厚一点点。那相对于短笛的声音是这样子的。好，那
那你可以听得到短笛的声音，它会是比较更明亮一点，然后它的音域是比较高一点的。对，所以通常呢，既然它的声音长这样子，那它的用途就会比较多是做点缀跟旋律线，那它比较少是作为衬底，因为其实它如果当衬底的话，它就会直接淹没在其他乐器的里面，它就其实就是听不到的。好，OK，所以在弹奏的时候呢，我们弹奏的内容大概会是，比如说神童在好了，神童在就会像这样，再一次哦，好，大概会是像这样子的一个声音。那它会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急促的短音，比如说像这个，或是你弹高一点音域，对，它就会当然高音域就会比较可以跳出来。那它的弹奏的内容其实有的时候是长音，有的时候是短音。那你就想象，比如说我们在吹笛子的时候，是不是就会有那个突突突？你的舌头，它的韵舌就会有的时候是短的嘛，就是突突突这样子，很急促的感觉。那有的时候会是你要拉比较长的，这是长音这样子的呈现。好，OK，那我自己觉得它的弹奏上不会像 Brass 这么，就是你知道这么需要这么吃那个 flow 那个，很需要它这一首歌的这个氛围或是流动。那我自己觉得它的技巧比较简单啦，就是基本上你听到什么东西你就把它弹出来，这样就 OK 了。好，那等一下呢，我们就来做一个示范。那我会示范2首歌，一个是神童在，一个是活水江河。那我主要示范的话，就会放在前奏、间奏这几个地方，因为它会是比较主要我们需要使用这个音效的时间点。好，那现在我要示范的这一首歌是神童在。敞开我心门，我要认识你。打开我双耳，我要倾听你。耶稣的彰显，耶稣的彰显。神同在，神同在，神同在，他必能够亲近主，我与耶稣面对面。神同在，神同在，神同在，他是心事亲近主，面对耶稣，哦，耶稣的彰显。天门彰显你荣耀，主开启万国，建立你国度，主敞开天坛，倾倒你的灵，耶稣你彰显，耶稣你彰显。神同在，神同在，他必能够亲近主，我与耶稣面对面。神同在，神同在，
心事，倾听主，面对耶稣，耶稣的彰显。好，那大家看到我刚刚在示范的时候，其实这一首歌它就是在前奏、间奏，然后还有第二次的间奏跟尾奏这几个地方呢，就是我特别想要示范给大家看的，就是我用笛子的声音，然后去弹奏这些的旋律线。大家也要记得，就是你在选音效的时候，就是因为每一首歌，应该说每一个音效，它的就是它自己本身它的音高是不一样的，所以如果说你要决定你要弹哪一个音域的时候，请记得先回去看一下你自己选的音效，那你就不同的音效你就试试看，中音域或是高音域，有一些比如说短笛，它可能你弹中音域，它就是声音就比较偏高了。那大家也不要觉得说这一首歌好像我就什么其他时间都不用弹，我只有前奏间奏的时候我才需要去弹，其实不是这样子的，我只是因为想要特别就是示范笛子这一类的音效，木管的音效给大家听，所以我只有示范就是前奏跟间奏的地方。那其实在这首歌的中间，比如说主歌啊、副歌啊的地方，其实你们都可以自己去用就是组音效的方式，你可以组不同的音效进去，比如说你组 pad 或者是你组string， 你把这些音效丢进去，那你在主歌跟副歌的时候，你就可以使用这些的音效去弹和弦，做一个衬底。对，所以大概是这样，大家不要误会哦，不是说二琴只要弹这些突出的旋律线就好了，就是还是要做其他事情啦，就是帮助一下其他的，帮助整个音乐听起来会是更有就是更丰富的。其实大家在选音效的时候，比如说如果今天我是使用短笛的音效，那你注意看看我弹奏的音域哦。好，那其实它在中音域弹出来的声音就很像是长笛的高音域了。我们听听看长笛，长笛的中音域是这样，长笛的高音域是这样。OK， 所以就是我刚刚这个音效我是混了一个长笛跟一个短笛，所以我弹的时候我的音域是选择在这里。那大家你们在使用这个二琴，或者是说你们在自己在组音效，或是你在选择音域的时候，其实这几个都是需要去搭配，然后需要留意的。你要留意你选的音色，它的音域会不会在中音域或是高音域，哪一个会是比较适合的。好，接下来帮大家示范这一首是活水江河。哈利路亚，神就是我们的力量，还说把荣耀归给耶稣。一起拍手，今天圣灵的水要浇灌在我们当中，你们兴奋吗？哈利路亚！有一条江河，一条山涌流活水的泉源，将悲伤淹没于爱像大海，使恐惧都挪走，复兴的浪潮来。有一股热流搅动我的灵，让天父的心满溢我生命，天堂的浪潮浇灌在我心，复兴的浪潮已来到，充满从天降下，我感受到充满从天降下，我感受到苏醒在活水的江河，苏醒在活水的江河，苏醒在活水的江河，苏醒在活水的江河。
一起摆动。圣灵，我们欢迎你。有一股热流搅动我的灵，让天父的心满溢我生命，天堂的浪潮浇灌在我心，复兴的浪潮已来到。你们唱。充满，充满，从天降下，我感受到。Come on， 充满，充满，从天降下，我感受到是心在活水的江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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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起来欢呼！将天门都打破，是被掳的自由，活水涌流，活水涌流，涌流在我心中，喜乐永不止息，我们跳舞欢喜，活水涌流，活水涌流，涌流在我心中，喜乐永不止息，我们跳舞欢喜，活水涌流，活水涌流，涌流在我心中，是心在活水的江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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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活水涌流，活水涌流，涌流在我心中，活水涌流，活水涌流，涌流在我心中，是心在活水的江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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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欢呼。OK，那大家也可以看到说，就是我在弹活水江河的时候，我比如说它最后那个升 F 它是长音嘛，那因为我不想要它断的太突兀，所以我就是把总音量慢慢转小这样子。对，那这个也可以当成一个技巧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好，那以上就是今天的说明，那就鼓励大家一样多花时间来试试看喽，拜拜。